内装也会出现异音啊，内装的异音是什么样啊？哪个？其实啊，刚刚我们说的都是车外的异音，车外异音大部分都会危及到这个所谓行车的安全。啊，你要更换的是零件跟机件，但是车内呢，它的异音啊，大部分都是因为年久，或者是它组装品质不良，或者是有些东西你经过碰撞在整修之后没有调整好，有些也是因为橡胶的老化。啊，这些，但是内装来说就没有那么大的安全，就是有的人就选择什么与异音共存啊，另外一个人就是说找所谓的这个店家来处理，但是你说在台湾要找到专门处理异音的店家哈，基本上是没有。哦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要找，就像刚刚这个梅老板说的。你要找到一个真正的异音，就你听起来跟我听起来的不一样，然后你要找到地方之后，它调整之后呢，又不一定会让你满意。我举几个比较重要的例子，可能大家都没想到。我们那个车门其实常会有异音，是在你时间久了之后，刚好这边有2个这个，这叫六角锁，就是我们有没有车门关起来扣住的那个锁？其实它在这个地方啊，可以看到它这个是个铁。所以它会撞击，会有声音。对，然后它在勾住那个铁环的时候，它震动，经过不平的时候，其实它会有声音。为什么？因为新的应该是这样，它有塑胶。我看不出差异哎。哦，一个是铁，一个是塑胶啦。就是这塑胶已经掉了嘛，所以它这就有缝隙，然后它就有声音，这个声音。哦，这个金属的声音，这个呢就比较没有。可能会掉屑。对，没有，因为这个也是老旧的，其实这也该换了。有些高级车甚至于那个车体上的那个都会包一层这个所谓的橡胶，减少这个所谓的震动。那还有呢，刚刚我们在提到说，其他像天棚啊这些地方，其实它里面尤其我们的车门有时候你拆装过，它里面有一些扣子，你没有办法扣回去。对，那你就要换新的去扣。那你去扣的时候，有些师傅有时候想说啊，我找不到一样的，我可能8个嘛，8个就是固定在上面，我可能找4个，它就不会掉下来。啊，扣上去之后，对，没掉下来，就去找扣子的时候忘记了，所以忘记把剩下4个补上去。这时候呢，它的间隙就容易出现，然后它的声音也会比较大一点。那现在市面上有一些像隔音的胶条，这有没有用？很有用哦。对，你可以在这些什么后车厢啊、门窗上啊，都来门板上，都来做一些这种胶条上去贴啊。其实这个胶条有分几种，就是说。现在大部分就是说，希望你去换一台车换下来也不少钱，对。但是你如果要 DIY， 你去买那个隔音胶条，贴上去的时候，效果很好。那效果很好，就是说，哇，那我如果多贴2层，是不是效果更好？这德哥应该非常有经验，贴很多层会怎么样？门关没起来，车门关不起来，因为它太厚了。德哥这么玩过啊？对，所以它有很多的这样子。尽量还是以他们建议原厂的为主啊，你大不了这条比较没用，之后再换1条就好了，不要一次贴2条哈，给搞，对不对？庞德哥还有一个很烦的，这个可能不会影响到行车安全，但是会影响到行车情绪。雨刷给关哦，受不了了。情绪不好，安全性一定也受危险。也是会啦，对不对？心情会影响到。对，尤其据这个气象单位指出，未来这半个月、1个月内应该都下雨天的这个雨季哦，很糟糕哈。其实雨刷这会出现声音哦，是这样。我们可以想一下，你今天买新的雨刷的时候，会发现，哎呦，摸起来上面粉粉的，哦，这是旧的吗？这不是旧，上面有一层那一种类似润滑的石墨粉啦。所以你想这种东西，下雨之后在那边磨来磨去，石墨很快就磨掉了。对啊。所以我刚才跟这个德哥还在想说，雨刷哦，不用买很贵的，常换才是关键。哦，常换雨刷。对，因为你看哈，我们现在可以拍近一点哈。雨刷照理说是站直的嘛，对啊，然后往那边刷的时候呢，往这边倒，一停应该要站。